苦逼的上班族葵花盘，我上班啦！摸鱼使我快乐，我下班啦！喂，我举报，这里有人裸奔！包子，老板，五毛钱来个大肉包。我上班了，洗碗肉多一点。好，五毛钱还想吃大肉包？你在想屁吃？荷包蛋，我上班啦！我以为我是来当老师的，没想到把我当被子，终究是错付了。我上班了。2000 years later，我一滴都没有了。我上班啦。凭什么他比我贵那么多？我恨！哎，你复活了，那过来加班吧。这屁班我不上了。好，满足你。完了 ，barbecue 了。限时促销，买油送花生啦，先到先得。啊，我开玩笑的，喂。我上班啦。您点的葡萄汁做好啦。我下班了，记得跟老板说算工伤。我上班了，洗洗。我下班了，我离秃顶不远了。我们上班了，都给我动起来，多运动才能让口感变好。都要练出腹肌了，啥时候才能下班呀？